嗯，这树上的生蚝上头哦。这树上还能长生蚝哦。我两个回去给你种的话，实现生蚝自由啊！这样行哦。这树上的生蚝应该比海里面的还好吃。生蚝啊，那个水汪汪啊！这里都是生蚝。我们是不是在自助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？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谁知道像歌要继续奔跑，为了我想小朋友能不能知道？哦，这么多了，够你今晚吃了。走，清洗干净。生蚝倒进去，搅拌均匀，倒进去，还给反过来先。哎，漂亮！哦，这个生蚝煎蛋一看就很不错，不知道味道如何？哦，怎么样？香啊，这个好嫩啊，真的。树上的生蚝就是比海上的生蚝好吃，是啊，是有原因的。回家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啊？这5块钱。这么大活的才5块钱一斤的螃蟹。开渔的第一天，我带你们看看湛江的天光鱼市的海鲜是有多便宜。这些鱼都是这些大船新鲜捕捞回来的。开多少斤啊？1比1啊，22块钱。多少钱啊？大姐，5块钱，5块钱一斤，都是活的。你看这虾骨5块，都是活的，有膏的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啊？12啊？对，买了17块钱鱼饵，在我们这边都是拿这种樱花虾来钓鱼的哦。想一下这边的鱼吃的有多好啊！今天多少钱啊？55一斤。这马鲛鱼多少钱一斤啊？28，一波多少钱啊？这个拿回去香煎的话，配粥很好吃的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还得5元哟，71块钱一条，不贵。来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啊？老板，要不要几斤啊？10斤吗？这个15块钱一斤，这个怎么那么便宜啊？这些渔民的鱼都是钓上来的。河豚多少钱一斤啊？多少钱啊？10多少钱啊？这不会处理，不敢吃它，要专业的人才会处理它。螃蟹才还是活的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一斤啊？这5块钱。5块钱啊，拿个袋子给我。在身上，啊，拿袋子过来。5块钱一斤的螃蟹，这么大，你看像我的手臂那么长。10块钱螃蟹到手。这一款斗餐啊，价值2、3千块钱。要不要几斤啊？170啊。各种各样的海鲜都有。这个炸鱼才8块钱一斤，我们搞点回去，这个拿来香煎啊、煲汤都是很不错的。够了。现在干有没有？够了，够了。沙罗曼就够了，沙罗曼一袋子才16块钱。天亮了，我们回去煮个海鲜早餐。这海边的早餐就是这样简简单单。先来一口海鲜面。这个丰富哦。对啊，这大明虾都是有膏的。哇，哎呦，这虾很脆啊！哇，这梭子蟹，这个蟹黄啊，流油啊！哎呦，这一口下去，又有蟹黄又有蟹肉，满足啊！太香了，这个螃蟹，哇，这个膏啊，这个大虾有膏的，你看一下，满满都是膏。来一碗这个炸鱼汤，哇，这炸鱼汤什么都不用放，就放盐就行了。吃这个马鲛鱼啊，来点这个柠檬汁啊，去香增腥啊。来一块，大口吃肉。哇，这全部是肉，一点骨头都没有。这个马鲛鱼啊，你看，香不香？香啊，好香。现在螃蟹浮出了水面，正是捞螃蟹的季节啊！喂，都是双飞2个，太爽了！而且全部都是梭子蟹啊，个个都是很肥啊，好饱满的螃蟹。只要在海面上，白色的就是螃蟹来的，晚上看得到发光发光的。肉来一个，简简单单，继续找。
螃蟹看到我的灯光，它就自己游过来，又来一个加一，嘿嘿，捞螃蟹就是这么轻松。这就是螃蟹的食物，它晚上出来觅食，想不到它成为我的食物啊，好肥啊！这个三角的鹰仔蟹，这螃蟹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傻的看到我来了，它还上来看热闹啊，还不跑啊，哦，这不会跑的。捞这螃蟹就这么简单，有手就行啊，就像捡螃蟹一样，太过瘾了。继续捞。大尾油，只要灯光够亮，不只有螃蟹，还有这种大尾油啊！过来凑热闹了，你看一口油啊，直接一口闷了它，好过瘾！这个鱿鱼漂亮。这里又是一个了，看到它白色的身影，就是一个螃蟹，像海上捡蘑菇一样，太过瘾了。这边又来一个，刚捞一个又来一个，两个，太爽了吧！根本停不下来，两个。来了，直接到锅里面来。螃蟹要吃就吃刚上水的，这才叫做新鲜。我们一边煮一边捞，继续捞。每年的7、8月份，在北部湾那个螃蟹就浮出水面，在别的地方是没有的。想要体验的话，只有这种地方才有，别的地方体验不到啊。这个爽，捞这螃蟹不需要任何技术，只需要一把抄网就行了，实现螃蟹自由。锅里的还没熟。就又捞了这么多了，赶紧把它给绑起来先，不然它缺氧了。这么多，用手抓得完吗？这么多，看这个蟹有多傻，一捞就起来了，就有哎呦，这个螃蟹啊，跟那个傻瓜鱼那么傻。兄弟，不要跑，不要跑！哎呦，抓到了，真的跑不了了，现在又来一个。要咸的螃蟹，这里也有一个，你看，靠往里面凉快呀，快点进来呀，又捞2个，才捞了1、2分钟就捞了这么多了，哎呦，这么多了，这都是那种三烟的梭子蟹，这螃蟹根本捞不完，满船都是，这么多了，哎呦，这么多了，开吃，哇，这个螃蟹，尝一下今年的第一个梭子蟹。打开看一下，哇，这个蛮高啊！刚上水的螃蟹就是不一样，这个味道跟市场里面的就是一个天一个地啊！太鲜了，它这个膏一口下去，太爽了！这样一边捞一边吃，就跟那个小河狸那样，不错。快点，那边又来了，捞！兄弟，哎！不知道抓到了，哎呦，锅里面的都还没吃完，又捞到了。又来了，你看，继续上货，海上啥都有，还有这个大尾油，真的太香了，好香。来看看今天的收获，绿色的梭子蟹，2个小时半宽，你们猜一下今晚抓多少斤？